Hello, my name is Joey. Teacher K. Thank you for teaching me English.嗨，美珍老师，我是乔宇，非常感激您在我上小学第一天教我 要把书包放在哪里，餐袋放在哪里。但我们都是整个校园呢，好开心哦。谢谢您告诉我们健康中心在哪里，受伤的时候要或是身体不舒服的时候要带联络簿去找护士姐姐擦药。你就像我在学校的妈妈一样，给我勇气，给我温暖，爱你哦。淑珍老师好，谢谢你这两年的教导我和关心我。虽然我已经三年级了，但是我还是永远想着你。谢谢淑珍老师教导我，我觉得小学比幼儿园还好玩。谢谢你。送给你小星星，送你花一朵。你在我生命中太多个感动，你是我的天使，一路指引我。无论岁月变化，爱你唱成歌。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。谢谢你，感谢有你，世界更美丽。我要谢谢你，因为有你，爱藏在心底。谢谢你，感谢有你，把幸福传递。谢谢淑珍老师，我永远爱你。祝你天天开心。充满着温暖。
敬仰的老师，你是我们的榜样，谢谢你陪我们成长，总是坚持向上。敬仰的老师，你是我们的榜样，谢谢你陪我们成长，总是用我们为你歌唱。哦哦哦，我敬仰的老师，你是我们的榜样，谢谢你陪我们成长，总是坚持向上。我敬仰的老师，你是我们的榜样，谢谢你陪我们成长，总是给我们为你歌唱。我是大庄国小一年五班的张美耀小朋友，谢谢钟淑金老师这两个多礼拜的一直教导我们规矩和知识，谢谢钟淑金老师。9月28号教师节快到了，祝全天下的老师教师节快乐，我爱大庄国小。我想感恩的是二年五班江老师，因为江老师教了我很多知识，让我学习很多，长大很多。平常江老师对我们很好，我觉得江老师很辛苦，所以常常帮忙江老师。祝江老师和所有老师教师节快乐。谢谢曹雅文老师教我三到四年级，虽然我常常调皮捣蛋，上课不专心，但是你一样很细心的教我们，你还对我们很好，让我们吃饼干，早上还带我们去跑步，谢谢老师。老师你好，我是陈婉珍，我读二年甲班，我每天来学校都很开心，谢谢老师，我爱你。首先我要感谢我的导师江翠霞老师，她总是很温柔，很有耐心的教我们，让我们在游戏中学习，所以我每天上学都很开心哦。嗨，老师好，我是二年丁班的学英乔，我要谢谢刘老师在一年级时辛苦的教导我们，让我学到了很多，而且功课也越来越进步。老师也会教我们很多课本上所没教的事情。疫情期间，老师也辛苦的录制影片，让我们学习。我也很喜欢上课，谢谢老师，祝各位老师教师节快乐，啾咪！谢谢黄淑珍老师重新带我们注音符